好，那9点了，我们开始了。铁兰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全选，大家晚安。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1遍，祭祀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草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俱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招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0守一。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瓷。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。换下一页。新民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逃。世龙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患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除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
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祭祀群生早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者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山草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。中途有缘分，俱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0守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瓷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枝，学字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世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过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世龙及肱骨，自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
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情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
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江美纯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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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美纯老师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感恩。感谢金鸾前贤，后学第一次操作比较不熟练，请你多担待，谢谢你。很棒，很顺，感恩，再见啦。感恩了，江老师，感恩了，陈老板，感恩了，前贤慈悲，感恩了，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